大家好，前几天来喂鱼，一个鱼毛也没看见。我现在是不是我严重的怀疑，我的鱼是不是被人偷走完了？我今天还去喂鱼，底下弄点饲料，上面弄点菠菜，先撒点菠菜，看看里边啥鱼都有，草鱼、鲫鱼，花鲢啥都有。弄点饲料，看看今天能不能看见鱼。如果再看不见鱼的话，我死的心都有。要投资几十万，到现在连个鱼毛也没看见。先叫菠菜料里边，看鱼有没有吃菠菜的。哎呦！出来这鱼吧，叫我也心情也好一点嘞。这弄的日子我鱼看不见，这投资那些钱，不是搬了吗？这鱼，说这还有人要承包我的鱼塘嘞。咦？不对呀。以前一伙撂饲料的，这鱼搁那嗡叫，这种啥这？啊？爸，有没有？有鱼没？这我又撒着嘞，这都不见鱼哎，一个都没有吗？咋能不该一个没有啊？都是窝里，它斗它斗不完呢。我们叫人约了呀！有没有？啊，要是被人约了，约了那漂鱼也约了。对呀，他要是约了，他可得人毛，他可得毛几个。对呀。爸，我撂点菠菜也不见鱼。我跟你说个事啊，船买好了。那船下来多少钱呢？我给你转了10万块钱。9万7千多，还有2000多块钱。多大呀？啊？多大人嘞？这个大不是很大，就是豪华。咱们斗鱼了，你要豪华的啊？我住上哎，我看着鱼哎。啊？咱没那实力，你叫弄那豪华那啥呀？我住上，知道吧？买的游艇。游艇还不得烧油吗？烧油，咱哪个产业，咱怕烧点油吗？有多宽多长呢？多宽？有6米多宽。哦，6米多宽。啊，6米多宽。咱这半挂多长？17.5米是吧？17.5米。16米长。咦，那大了。哦，大。一个游艇买好饭了。是人家送到这，是咱去。哦，送到5万快递点咱去拿。那就是直接弄到这给咱安装好，就是放里边完了吗？不，人家发快递发过来的，5万那个。这那大人家不得用个车托运过来吗？就是让车拉过来了。咱拉到5万，他是送到这吗？咱给他再加点钱。路不好拐，啊！现在都到了，到5万了。
到5万了吗？ 5万那快递点门口都堵车了。想办法弄过来呀！现在赶紧去拉一把走。咱家哪有那大车？咱大半万买完了。咱先到那个先看看啥情况，该米吊机没吊机，该米半瓦米半瓦，往家拉。有多重啊？现在这个船哦，30多吨。 30多，我那找吊机啊！找吊机，再找150吨的吊机。啊，150吨的吊机，出厂费都10来万啊！你别讲10来万不10来万了，你咋弄啊？那我买个船花了9万多，我再雇个吊机费再10来万，俺成本得20万这个船，关键能保住咱的鱼，这也一个的鱼都没见。我这现在鱼我都想放弃，你还别放弃，我看那边发味了，那可是个鱼，发味了，别放弃啊！我看着不像鱼，我还像青蛙啊。